好，各位同心，大家好。今天晚上我们利用一点时间来讨论基础的法理，从基础的法理观念。在上课之前，那我们要感谢在我们随缘哦，台湾民政府看到的这些前辈、这些同心，每一个都是不是为了自己啊，大家都是为了下一代在这边做努力。好，希望我们来这边上课的时候要有这个认识。在学习法理之前，如果是抱着为了下一代的心情，我们就会学得很好。那如果是为了自己的话，其实大可以去工作、去赚钱、去做自己的事情。但既然来到这边，我们就利用时间深入了解这个法理。好。其实可以读书是很幸福的事情，那有读书的机会，大家一定要把握，而且可以用读书，用一支笔就可以了解台湾的地位，改变台湾的未来，这个是非常不可思议的事情。好，请大家要把握，要好好读书。那我们为什么会在这里？Why we are here？在2009年的4月7号，就是当年的这个月，现在还是4月1样。4月7号发生了什么事情？所以我们才会在这里。好，2009年的4月7号，在美国的上诉高等法院，案号01008578这里，有做了一个历史性的判决。判决就是说，第一个，64年来，本土台湾人没有国籍；第二，台湾人没有国际社会承认的政府；第三，人民至今生活在政治炼狱；第四，承认台湾仍在美国军事占领中；第五，要求美国行政单位要主动协助原告的诉求。这个是非常重要的判决，因为有这样的判决，所以才会成立台湾民政府。我们才会在这边受训，这很重要。好，我们从一件衣服来讲起。我们都知道出国比赛都要穿制服，打球有制服，什么国家就穿什么衣服。美国就穿美国队的衣服，日本就穿日本队的衣服，这个很清楚。好，但是台湾呢？咱台湾人穿什么制服？你看得出来吗？我们都有认识，我们咱拢有读册，都有认识字。可是，请你指出来，这里有一个台湾的字在里面吗？应该是都没有好，那是不是应该穿这一种？写台湾两个字，什么球队就穿什么衣服。加农队就穿加农队的衣服。这样混淆的情形让外国人都看不清楚，所以连这个大联盟巴提摩的总教练巴修瓦德他都说，台湾跟中华台北请分清楚。那什么是台湾人？什么是中华台北人？你敢是台湾人，并不是说我口头讲说我是台湾人，我爱台湾，还是讲我住伫台湾，这就是台湾人。要看我们手上拿的是什么证件。假设你拿的像我们秘书长拿的这个台湾政府的身份证，你才是真正的台湾人。那假设你还是拿右边这个，就很抱歉，你是中华台北人。好，这个在2013年的3月17号，为什么美国会亲自在台湾的出入境海关自己设这个通关的那个认证的柜台？假设台湾错失说中华民国是个独立自主的国家，会发生这种事情吗？
好，应该是不可能。再挑战各位一个问题：在去年，同样是在去年6月9号，《自由时报》刊登说，中情局解密文件说，台湾地位未定。台湾的地位没有确定，为什么呢？我放大再看一次。他说，台湾的法律地位仍是被占领的领土。美国未曾正式承认台湾被中华或是中华民国中国并入，为什么？那它是被谁占领？又占领了谁的领土？也许开始有学员头脑里面有一些问号，那没有关系，我再提出一连串的问题：什么时候脱离殖民地建立主权？When 或是 Where，主权在谁那里？现在主权在谁那里？好，如何被改变国籍？咱台湾人的国籍，当时有人改变，是安怎改变的？Why？为什么美国说否认中华民国是国家？连台湾跟中华民国没有一个都是。没有一个是国家，都不是国家。为什么？这里。然后话，什么是台湾人的法语身份？Legal identity 是什么？好，这么多问题，希望大家带着好奇心，或是这么多疑问，才开始接下来的课程。然后上完课之后，检查你的答案，看有没有正确。好，我们第一个部分是近代的法理，第二部分是名词简介，第三是法理台湾。第一部分是近代法理，近代法理就是说，有别于古代的法理，古代其实就没有什么法理，就是大家互相战争。打赢了就拿走，打输的就被并吞。但是近代法也就是西元1820年到1830年拿破仑时代以后，有很大的改变。换言之，因为战争引起的因征服而割让的领土，或事后签订条约之后，因条约而割让的领土观念和处理的观念有很大的不同。在拿破仑时代以前，领土被敌人完全控制之后，管辖就属于已经是 annex，就直接并吞，占领的领土主权立刻随之移转到敌人的手上。在拿破仑时代以后就完全不同，领土被敌人控制之后，只能说成是 occupy 占领，而且占领不可移转主权。这样已经形成了国际战争的惯例法，而且有白纸黑字明文编入在1907年的海牙公约附则第42条。好，那么近代法有没有书可以看？有，就是《Elements of International Law》这一本，由亨利·惠顿（Henry Whitten） 写的。他是在美国的罗德岛出生，是美国的律师、法官跟外交官，Lawyer, Jurist and Diplomat。那这位惠顿先生写的《国际法》初步出版之后，受到国际社会的赞赏。这位就是亨利·惠顿先生，非常伟大的一位法学家。好，这有不同的版本不同年代出版的。那国际法初步被翻译成各种语言，并成为权威的著作。1864年，大清帝国下令翻译成汉文，并在北京出版。那这本书出版之后，立刻被所有的国家视为世界观的圣经。在日本的帝国明治政府。也在1865年引进这本书，
并把它定名为万国公法，就是这一本，正式叫万国公法。好，这本万国公法虽然是美国律师所著作，但是被西方国家承认而被共同遵守为国际法的来源。当然在东方的亚洲的中国跟日本都必须跟进而且承认，因为亚洲的清帝国跟明治政府都要面对西方列强，也必须要承认万国公法。好，我们刚刚讲到万国公法，那下一个是战争法的体系。那战争法并不是说像刚才一样有一本很完整的书来看，它是分布在不同的部分，可以分成五大部分：海牙公约第二是日内瓦公约，第三是红十字会总会有关战争部分的公约，第四是美国陆军总署的战争法汇编，第五个是美国最高法院的战争的判例。这本就是美国国防部Department of Defense 这个国防部写的 Law of War Manual 战争法手册，这个是修订版。再来这一本是日内瓦红十字总会写的这本书，1989年出版，有英语、法语跟西班牙语三个版本。好的，接下来我们就进入到第二部分。第一部分我们整理一下，第一部分就是国际法跟战争法形成近代的法理。那我们进入到第二部分，就是在这么多像海洋一样这么广大的法理当中，我们挑出几个法理名词，那介绍给大家，主要是让大家在进入这些法理的世界的时候可以很快的掌握一些重点。那我们是把这些名词从照英文字母的顺序from A to Z， 从 A 到 Z 去排。好，第一个是从 A 开始，这个 Allied Nation 盟国，还有 Allied Force 盟军。好，讲到跟盟国跟盟军，就是要问一下大家，台湾有参加第二次世界大战吗？有的请举手。好，没有的请举手。那不知道了请举手。好，所以我们这部分要稍微讲一下，当时在第二次大战的时候，中华民国是 ROC， 跟英国跟美国算是同盟国。好，根据同盟国占领日本军事政府最高统帅麦克阿瑟1945年9月2号颁布这个 General Order No. 1第一般命令第一号，指派蒋元帅为负责占领日本领土福尔摩沙与澎湖群岛。好，在这边停一下，既然蒋元帅是受到麦克阿瑟的指派来占领日本领土的福尔摩沙，表示说我们有参战哦，因为有参战才有打赢打输，我们才会被占领哦。如果没有参战，就不会卷入这个占领跟征服这个关系里面。好，那当时蒋元帅占领不止台湾而已，还包括满洲除外的中国战区以及东南亚战区的北纬16度以北的法属印度支那，就是现在越南北部那一部分的同盟国受降代表。因此蒋元帅是被同盟国盟军统帅指派来台湾代表受降的。在1945年的10月25号在台北公会堂，现在的中山堂，举行了同盟国台湾地区日本台湾地区受降典礼。会场一起悬挂有苏联、美国、中国、英国四强
The Big Four 的各国国旗。好，这就是四国的国旗。所以台湾是对中国投降还是对盟军投降？对盟军投降请举手。哦，对，台湾是对盟军投降，并不是单独对中国投降。那日本政府受降典礼的受降方是大日本帝国所属的第十方面军。那同盟国受降代表蒋元帅指派陈仪代替蒋主持，来代表同盟军盟军最高统帅麦克阿瑟之受降典礼。所以蒋元帅是代表麦克阿瑟来接受受降。好，我们讲到下一个字 B 二十九。这 B 二十九的这个飞机在大战的末期，台湾之后从南到北被这个飞机轰炸。好，这个飞机它的基本规格是这样。那为什么要提到这个飞机？这不是法理名词，这不是法理的名词。但是讲到这个飞机是说，提醒大家，接下来的图片你会看到台湾哦，从北部到南部都有被轰炸。这个飞机的载弹量是这样。好，这个是前不久的新闻。在台北的新营区挖出未爆弹，哦，怀疑是二次大战的时候留下来的。哦，每个弹头是这么大。在1944年到1945年，从基隆到屏东，哦，可以说台湾从南到北都被轰炸。哦，这是基隆港。去年底的新闻，联合报，基隆港捞出二战的炸弹，可能是美军留下来的。这是新竹机场。当时这新竹机场是被轰炸的密度最高的一个地区。再来是轰炸嘉义，嘉义飞行场。好，这个是轰炸之后美军做的弹着点的分析。所以台湾到现在我们已经知道，觉得台湾没有参战的请举手，应该就没有了。我们有被轰炸，当然我们也有军人去出征。好，咱也有人出去做打仗，去南洋去做皇军去出征，这些人里面也许不一定有你的爸爸还是阿公阿伯阿姑，也许有在里面，也许没有，这些都是台湾人，都是我们的长辈。如果你没有看过这些照片，你应该问说为什么？咱的阿公阿嬷是不是有些事唔敢甲咱讲，还是讲来不及维护甲咱讲，所以我们会不知道，所以咱也唔知影。好，时间的关系，我赶快到下一个字 ，conquest 或是 conquer， 这是征服，建后的意思。第一，战争法中哦，不讲怕赢，而是讲怕输，而是讲向是征服者 ，the occupying power， 谁是征服者？在海牙公约和日内瓦公约也找不到 the winning army， 打赢的陆军，还是说，接受投降陆军这种字？除了受制于万国公法之外，
这个征服者，好，这些金口价也一级都是被征服者他要遵守的法律。那么打败大日本帝国的是美国总统，美国总统一直有选举选出新的总统，到目前为止就是普雷森的奥巴马，奥巴马总统。那么被征服而占领的被占领的地区和征服者政府的关系，并不是依照万国公法，而是依照征服国的宪法以及法律。所以征服者在被征服的地区，他还是要守法，并不是都不用守法。好，下一个字 Cession 是割让的意思。割让有因为买卖而割让，就是1867年美国以美金720万元向苏联购买阿拉斯卡，或是因战争的割让，1899年美西战争之后，西班牙将菲律宾、关岛 Puerto Rico 割让给美国，这是因为战争的割让。第三个是悬空割让 Limbo Cession 是暂时状态而不是最终的结果。再有两个例子，1899年美西战争后巴黎合约，西班牙放弃古巴，并没有指定收受国。还有1952年就是跟我们有关系，美日太平洋战争之后，旧金山合约，日本放弃台湾，没有指定收受国。好，下一个是 D， 这个是很有名的一位，也是很伟大的国际法、国际条约的专家，这个杜勒斯先生，他是旧金山合约的起草人，也曾担任过美国的国务卿，在艾森豪总统的时代。对于战争，这个杜勒斯先生有一个很有名的见解，各位可以自己看一下。好，我们这里穿插两段时事。请问在2010年日本媒体报道说，日本前首相菅直人对 Okinawa 的参议员喜纳昌吉说， Okinawa 的问题重到动弹不得，干脆给 Okinawa 独立好不好，这可以吗？这个是法理问题，并不是感情问题，不是情感问题。答案是不行，因为独立是一种外部自觉。我们这一段要讲这个名词 external self-determination， 外部自觉才要独立，必须外部自觉。但是日本国的宪法并没有分离条款，所以没有办法依法来进行这个程序，所以是不行。好，第二个时事讨论就是这两天的新闻，美国东亚暨亚太事务驻新罗素前天在参议院，美国参议院外交委员会作证的时候，罕见的提到美国对台湾自治的支持 autonomy 支持，是不是因为美国支持台湾独立？那么 autonomy 是 independent 吗？这两个问题是同一个问题，觉得是的请举手，觉得不是的请举手。大家都非常聪明，答案就是 The answer is no， 不行。因为 autonomy 并不是 independent， 美国并不支持台湾独立，这是美国几十年来一贯的政策，并没有改变。就名词来讲， autonomy 也不等于 independent， 不一样。好，那也是最近的新闻，美国的华盛顿邮报报道说，奥巴马总统说克里米亚 Crimea 这个 secession vote is unconstitutional， 克里米亚的分离就是脱离乌克兰进入并入俄罗斯这个公投
是违反宪法，其实也违反了国际法，各国的报纸都有写。美国奥巴马总统表示，乌克兰的克里米亚自治共和国举行全民公投以决定是否加入俄罗斯，他违反了乌克兰宪法与国际法。所以我们从刚才2010年这个冲绳的事件，一直到最近有关于台湾的美国的助理国务卿对台湾的看法，一直到克里米亚事件，都可以得到一个结论，就是说假设宪法并没有明文载入说有分离条款，当地的住民并不能说大家集合起来投票我就独立成一个新的国家，这是不合法理的事情。好，我们进入到下一个字 G， Government in Exile， 就是流亡政府。那历史上流亡政府很多，并不是只有 ROC 流亡政府，在二次大战的时候有 Polish London 波兰流亡政府，还有 French London 法国流亡政府，还有 Korea 上海朝鲜流亡政府在上海，还有我们现在都知道这个吐蕃流亡政府在德兰沙拉，在印度的北方的一个城市。所以我们这里看得出来，流亡政府都是说某一国的流亡政府在他国别人的国家的一个城市里面。所以 Chinese Taipei 就是说中国流亡政府在台北。这边要请教一个问题，既然原则是这样，所以这个中国还有这个台北，他们是属于一个国家吗？是的请举手，觉得是的请举手，觉得不是的请举手。对，因为我们的原则是这样，一定要流亡到别人的国家的一个城市才叫做流亡政府。那这个是中华民国的，这是不是我们做的，这个是中共中华人民共和国帮他做的。好，我们进入到下个字 I 开头，这个 Inhabitant of Taiwan， 台湾住民。根据台湾民政府公告，2010年11月3号台湾住民的国籍的法理认定，第一点，具有正式中华民国国籍或是 PRC 国籍的，在法理上会被定位为中国人。什么叫具有正式中华民国？就是说1949年之前来的这些都是正式的。那我们被拿到，我们拿到那张 ROC 身份证的过程并不是合法的，所以我们并不是正式的中华民国国籍。所以第二条说，具备非正式 informal 中华民国国籍的本土台湾人，在法理上会被认为是无国籍人。这个在我们上课一开始讲美国最高美国高等法院的判决里面，第一条就讲本土台湾人没有国籍。因为我们现在的，如果你手上拿的那张，其实取得的过程并不是合法，很快等一下会讲到。好，下一个，什么叫本土台湾人 ？People of Taiwan， 就是在1945年9月2号，日本天皇签署投降书的时候，在日本治理的台湾设有户籍的台湾人，以及现在仍有户籍的后代，叫做台湾公民，就是本土台湾人 ，The People of Taiwan。那法理上没有国籍的台湾人跟法理有国籍的中国籍的中国人结婚所导致的身份改变，我会依据以下的规定来判来规定。第一个是联合国大会所公布的世界人权宣言，每个人有一个国籍的权利。第二点，
根据中华民国国籍法第二条第一项，出生的时候父亲或母亲是中华民国者，就属于中华民国国籍。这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参考一下。好，我们重点就是说，根据法理规定，有国籍的人跟无国籍的人结婚，会产生有国籍。无国籍我们把它设定一个参数叫零，有国籍一个参数叫一，零加一就等于一。所以无国籍的人跟有国籍的人结婚就会产生有国籍。接下来说到住民这个部分还没有结束，在战争法架构下被占领地的住民，他的权利跟义务是会被悬置起来。比如说在琉球 Okinawa 在美国托管的期间，只有琉球住民而没有琉球公民，所以我们是被占领的领土，我们是住民，我们公民的权利是被悬置起来，并没有人有公民的权利。好，我们讲到公民权跟居住权。公民叫做 citizen， 居民只是 resident， 不一样。正常的主权国家，比如说美国，公民是包含参政权这个权利，但是如果是居民，只能够住在美国的话，比如说拿到绿卡这样的情形，我有绿卡，我也才可以投票，没在，我只能怎么样，大底美国，不能去投票。好，我们现在以琉球为例子来了解一下，好，住民。住民这个特性就是他不是公民，公民才有护照，住民是不能有护照。被占领地的人民他只能拿有什么呢？旅行文件。所以如果有人说我有所谓台湾政府发行的台湾护照，这是真的还是假的？认为是真的请举手，认为是假的请举手。好，没有错，非常好。琉球就是在昭和20年4月1号琉球大决战的时候，美军登陆，所以琉球之后长达数十年都是被占领去的人民，好，就公民的权益就被悬吊起来，所以拿了好几十年的旅行证件。好，当天有美国的军力有54万人。舰艇1500艘，部队有18万人。那日本在琉球的陆军有8万7千人，海军10000人。那 Okinawa 自己组织的义勇队有22000人，这个是实力悬殊相差非常大。在琉球大决战之后，琉球被占领。之后就只能拿这个旅行证明文件，暂时不能拿到护照。好的，琉球住民我们来简单介绍一下，是本籍在美国军政府辖下的冲绳的日本国民。那在琉球政府典章第三条规定，琉球住民是在琉球的户口名簿当中有登记出生及姓名的自然人，这也是适用于台湾。所以我们在办台湾民政府的身份证的时候，我们都要去户政事务所申请这个日本时代的户籍誊本，来证明我们有登记在这里。好，所以并不是说我爱台湾我就是台湾人，如果有人爱美国或是爱加拿大就可以变成美国人或加拿大人吗？应该是不行。所以在战争法架构内，被占领地的领土的住民，他的公民的权利跟义务，在复习时他是被悬置起来，被 suspend， 并不是说
这个是依据法理，并不是说我认为我是公民，我就是公民，全世界没有这样的事情。好，琉球住民还没有完哦，再提到这一点。所以在美国托管期间，只有琉球住民而没有琉球公民可以验证。那这个琉球住民的概念，一直到我可以那么1972年5月15号回归日本就结束了，他就从住民回到公民。那以上的观念把台湾换成琉球，琉球跟台湾交换的意思是一样的。那这个是在 Okinawa 那霸市的历史博物馆展示出当年有这么多的旅行文件，有的是从 Okinawa 到 Tokyo， 那有的是从 Okinawa 到 Tokyo 再出国，各种不同的。那有的是坐船，有的是坐飞机，都有不同的旅行证明文件。然后这里讲一个跟法理有关的，就是湾生。湾生叫做日本人在台湾出生的人，叫湾生。本来已经是快要凋零的历史，快要被人家忘记，是一位日本的小姐，田中实佳小姐。她这十几年来在台湾日本到处奔波，协助这些湾生，还有在台湾找寻他们的故乡。这个是他的一个网站哦，阿雷卡拉伊玛莫奥根基的这个，就是这些年你好吗？这湾生对台湾的怀念。这个是田中小姐的网站，大家有空可以去给她加油一下。好，今天的报纸，日本的湾生铃木实际上88岁又回到台东来找他的出生证明。因为日本人很重视这个出生证明，他们希望说在往生的时候，这个出生证明这个文件可以跟着他一起下葬，代表他有来到人世间，什么时候来什么时候走，好，这样好。所以拿到出生证明都很激动，就是这一两年一直有这样的报道。那我们是法理学院，我们讲的是法理，不是感情。为什么会讲到这里？因为这有四个出生证明。这个是湾生来台湾最想拿到的这一本，出生的户籍誊本，跟我们当时去申请身份证也是要请这个户籍誊本。好，我们赶快到下一个字，就是 J， 这个 Japan and the Emperor of Japan。 我们所谓的日本其实有分成战后的新日本国跟战前的大日本帝国，这两个国家是不一样，使用的宪法也不同。现在的日本国使用的是和平宪法，日本国宪法。战前的大日本帝国使用的是明治宪法。那日本国的领土包含北海道、本州、九州四国。大日本帝国包含的领土比较大，有北方四岛、日本列岛、琉球群岛、台湾群岛，还有新南群岛。现在日本国的宪法是自宪而成，而不是修宪。在新日本国宪法也没有任何条文废止大日本帝国宪法，也没有明文排除大日本帝国宪法，所以大日本帝国宪法有没有废除？没有。目前日本国宪法由日本国政府来施行，所以它是内阁制，有总理，目前的总理是安倍总理。好，这个是日本列岛的地图。好，那么大日本帝国宪法没有废止的条文，只有修宪的条文。
虽然这部宪法目前没有帝国政府在实行，但是天皇制仍在，天皇还在，宪法就还在。大日本帝国宪法并不会因为没有政府来实行就自动废止，并没有这种事情，也没有修宪记录废止大日本帝国宪法。这是大日本帝国的全图，明治36年。那我们注意到图的右左上角，台湾在那里，在这里。好，下一个是大正5年，1916年，所画的大日本帝国的全图，台湾在左下角那里，左下角这里。再一个是大日本帝国陆地测量部的地图，台湾在左边这边。好，最后一个是大日本铁道地图，明治40年，台湾放在正中间。好，我们结束的日本这个题目，来到下一个。好 ，L 开头这个 Law of Nature，The Nature Law， 自然法，这是什么意思呢？自然法是一个高于现在所有人定的法律之上最高阶的一个法律。Law is not simply created by human. There is a higher law. 就是说，不是人类定的法律才是法律，还有一个更高的法律。那自然法有没有书可以看？哦，有，自然法有书可以看。好，这些都是自然法的书。那自然法的道德理论是说，上帝是自然法的创立者。好，我们并没有传教，所以你可以把它想成是你信仰的神。好，那么人是这个自然法的遵循者。自然法构成了人类实践理性的基本原则。好，其中 Nature Law 的作者 Aquinas 认为，自然法的法原则约束所有人。好，人有依据人类本性行动的自然倾向，那么任何拥有人性的存在物都被自然法所约束。那这个自然法是引导人们去追求善。只要是人类的话，都可以了解自然法的原则，并没有因为说受教育的高低、年龄的大小来限制你，并不会。所有的人对自然法的原则都拥有基本的知识，这个知识展现在人会去追求自然法，命令人去追求的那些善。比如说我们遇到困难、遇到问题，会如果有人在附近，会想办法合作来把这事情解决，这是我们人类的本性。但是强烈的情绪或是作恶的那个念头，就会阻挠这些自然法，阻挠这些知识的实践。好，这是 Aquinas 他写的自然法。好，这里我们整理一下，这个是我们在官网秘书长写的非常非常精彩的一个排列，让我们一看就知道自然法跟一般法律的高低的位阶的关系。The Nature Law 在这里，自然法在这个最高阶。The Law of Nation 就是国际法，是在这里。第三个是各国的宪法，还有条约，是在这个第三个位阶。更详细，各位可以看一下，常常去官网看一下，在台湾短评第25篇有。各位请至少每一天要去上一次官网。下一个是我们来到 Military Government 的军事政府。任何外国军队指挥官在任何国家设立军政府，是一定要依附于战争状态，它也从属于万国公法。这个指挥官运作军政府的权力，他是受限
衍生以及受限于战争法。有一个原则是，即使被命令，没有人必须做非法的事情。所以在二次大战的时候，纳粹的军官还是会受到审判，他并不能说是这个接受上级的命令来屠杀犹太人，这样可以没有罪，不行。所以这个原则很重要，即使被命令，没有人必须做非法的事情。好，下一个字 nationality 国籍。国籍的判断是法理范围，而不是一厢情愿。好，不是说我认定我是本土台湾人，我爱台湾，我就是可以当台湾人，不一定。美日太平洋战争以前，台湾人是日本天皇的殖民地的居民。1945年4月1号，日本天皇宣布在台湾实施民治宪法，让台湾人参战权跟参政权了后，本土台湾人是在日本帝国，日本台湾人是日本天皇的臣民，跟内地，内地是日本，内地的日本人居于相同的地位，所以叫做内台一体，内地跟台湾是一体。那么当时日本和台湾人思考期两年，自己决定是不是愿意留在台湾变做日本人，总共1300个人离开，不到半年有1/3的人回来台湾，想要做台湾人。好，这个国籍不是标的物，个人不能够买卖转让，还是说赠与，这不太懂，也不能说任意剥夺。护照可以取消，我们刚刚讲过，可以改成旅行文件。如果是被占领地的人民，我没有护照，但是不要紧，我还有旅行证件。但是国籍不能被取消。这个是世界人权宣言，每个人有国籍的权利。所以我们现在争取就是说，既然美国最高法院，高等法院判决我们没有国籍，我们就要争取说拿到一个国籍。这就是大家在这边读书的原因，厘清法理地位，你才会拿到国籍。那并没有哪一个国家有义务要提供给无国籍的人国籍，我们自己是无国籍的人，自己要想办法依据法理，非暴力，依据法理来争取我们的国籍。这国籍的取得跟转移有三个原则：自愿、意愿跟合法三个原则。那每一个人的国籍不可以任意剥夺，那也不可以反对他改变国籍的权利。所以有人想要当中国人，我们也不可以阻止他。这个是1946年1月12号，当时行政院公文节参次第01297号，用一纸行政命令来改变全体日本台湾人的国籍，这个是不合理也不合法。所以当时英国政府有一个外交的这个文件，他说并没有任何就是说关于台湾岛移转到中国的事情，英国政府以为仍应该按照开罗宣言，不可以自身将台湾主权由日本移转为中国，应该，重点在这里，应该有订立和平条约或其他，这几个字最重要，正式外交手续，所以要有条约或是正式外交手续才可以来移转，除此之外是不行。所以结论是英国政府欠难同意，不能，就是不能同意说台湾人就是变成中国国籍。好，我们进入到下一个字 O。
obligation 义务，依照万国公法，国家跟国民，国家跟国民有一个义务关系，就是说这个国家哈，国家爱保护保护这个人民，啊，人民有一个义务要效忠国家。有个例子就是英国人占领缅因州的 Casting 期间，美国人对这个领土的主权是被宣制，但是这个 Casting 的美国人他的公民义务没有被废除，只是因为敌军就是英国存在，英国军队存在，所以被宣制起来。这个跟我们台湾的例子很像，我们目前被占领，所以这个主权宣制起来。好，下一个我们看到这个 R 这个字开头，琉球 island 琉球列岛。琉球列岛我们跟台湾做个比较，琉球列岛领土取得时间，就是说这个台日本帝国摕到这个领土的时间，就是1879年，在台湾来讲是1895年。然后这个大日本帝国取得这个领土，琉球的领土是兼并，兼并谁？这个琉球王国。那对台湾拿到领土是因为清帝国割让，所以只有这两个方式，并没有一个叫做切占，没有切占。同时进行国民教育，在琉球跟台湾都有，当时台湾有小学校、公学校，都是普及教育。实施征兵制，琉球在1898年，台湾是1945年。地方制度是琉球1909年，台湾是1945年。所以当时台湾人有大日本帝国议会的参议员跟众议员，从台湾这里选出来参议员、众议员都有去日本开会。所以赋予参政权有，其中有一位大家都知道，就是辜显龙辜先生，他就是有去日本开会。好，我们进到下个字叫 sovereignty 主权。主权它不是一个单一元素，这个是最重要的重点，它是很多元素组成的，所以说并不是不可以分割，它也可以部分被转让。比如说这个假设主权是这一块饼，我可以把它切成很多部分，可以把它切成有形的，比如说土地跟人民，这土地跟人民是看得到的，还有着无形的东西，看不到的是权利 right title 跟 claim， 还有 responsibility duty obligation 跟 power， 很多无形的法理的意义都在，也包含在主权里面。所以说如果有一个国家说我放弃关于台湾的 right title 跟 claim， 好，假设我放弃这个浅色的部分，那么好，问题来，所以我就是放弃全部的主权吗？是的请举手，不是的请举手。再说一次，既然这个主权是这么多东西组成的，那我只说我放弃了 right title 跟 claim， 我只放弃这个，我放弃这一部分，换句话说我还有保留这个红色的很大的部分，所以并不是放弃全部的主权，这样可以了解吗？好，所以说实际的例子就是我们本身，你不能进护工放弃 right title 跟 claim， 但是日本天皇，日本天皇还保有主权的义务，所以台湾还是在主权还是在日本天皇的手上。好，下一个字 T， TCG，
台湾 Civil Government 台湾民政府在2008年2月2号成立，好，2010年4月25号在台北举行第一次全球大会，同年7月4号在美国 DC 挂牌运作，这些都是我们现在来的话也要了解这些事情。好，当时2010年9月8号在美国首都华盛顿 DC 四季饭店举办庆祝酒会，有这个够银、够红波、够安波、斯瓦波，还有 CIA 都有派员到场祝贺。在去年古宁的8月16号，台湾民政府有去日本东京参拜靖国神社，受到日本的东京新闻报、中日新闻报很大版面的报道，这是第一次登上日本的报纸。同一年，去年9月在 DC 举办第二次的酒会，这位发表重要演说就是我们的主席Sonny-san发表一个很重要的演说，那因为时间的关系，各位一定要去官网看一下这个演说的内容。在图片右边这一位是美国很有名的主持人，叫出门先生。好，下一个字 USMG， 美国军事政府，全名叫做 United States Military Government， 这个是官方的名称，有这三种，简写都叫做 USMG。USMG 美国军事政府跟我们台湾 Civil Government 的关系是说，美国军事政府并不是等同美国政府，台湾民政府也不是中华民国政府，美国军事政府跟台湾民政府是依据战争法而存在的关系，所以并不是台湾关系法，是依据国际战争法。好的，讲到法理关系，就是进入到我们第三阶段，就是法理台湾。我们这里讲了很久都没有提到一个叫做台湾关系法，为什么？因为台湾关系法它针对的对象是 people on Taiwan， 不是 people of Taiwan， 所以任何在台湾的人，他是跟 people 台湾是不全然相等。比如说一个香港人，他来台湾玩，他在台湾玩的期间，他还是 people on 台湾。一个中国游客来台湾玩，环岛7天，他在台湾的期间也变成 people on 台湾，所以跟我们 people of 台湾是完全不同的。接下来讲到第三阶段，就是法理台湾。法理台湾有别于政治的台湾，所以即使说清朝或是明朝，其实应该说清帝国跟明帝国，他说他拥有台湾，但是我们来看一下法理的证据。在清朝的时候，清国的拓殖地，台湾是清国的拓殖地，并没有全岛拓殖，只有西半部的这部分，这是法国人画的图。为什么台湾的东半部都不见了？为什么这部都没去了？再来，明郑时期，郑成功的时期，有全部的台湾吗？拥有全部的台湾吗？没。我们看一下，这是西部沿海地区，离海滨以后，离西南部海滨的所在，红色的部分是明郑时期的占领区。那真正拥有台湾是从什么时候开始？是大日本帝国明治28年跟清帝国的甲午战争料好强极的下关条约，就是马关条约，这是
大日本帝国皇帝陛下跟大清帝国的皇帝陛下啊，皇帝对皇帝签的条约，在日本的下关市啊，西蒙的 Seki 下关市的这一栋建筑春帆楼这里签的。当时是派李鸿章啊来签，清帝国是派李鸿章来签。好，现在在春帆楼的外面有这个纪念馆，日清讲和纪念馆有记载这件事情，这很重要的历史事件。跟台湾最有关系的法理文件最重要之一，就是在1945年的4月1号的天皇诏书，昭和20年4月1号实施明治宪法在台湾，这是日本昭和天皇所写的诏书。从此之后，台湾从殖民地的身份提升到日本帝国神圣不可分割的国土，所以台湾人才真正有国籍，就叫做大日本帝国的国籍。那为什么是四月一号，并不是愚人节？它是日本政府会计年度开始的一天，很多公司都是新成立的日子，或是日本的会社许多新进员工就职日，还有许多不动产租约生效日，也是学校的开学日，所以并不是愚人节。那日本拿到台湾这个土地之后，非常用心的经营，做用心来经营。江南大郡就是其中几个例子。本来江南平原也只有5000公顷的水田，增加到15万公顷这个范围。这个范围从西雷、后卫、八杠、嘉义，坡住一直到马岛、台南。这么大范围都是江南大郡灌溉的范围。这是雾山头水库，所以当时设计的水库到现在还是可以用。这是哈达尤一吉，八田雨一先生，他是日本说他是福尔摩沙东诺吉吉，就是福尔摩沙大坝的父亲的爸爸。什么是福尔摩沙大坝？就是这个雾山头水库，它是一起当家帝国大学毕业，然后规划台湾跟东南亚各地水利发展计划跟培养人才，最后是在往台湾到菲律宾的路上不幸船难过世。现在是在台南这里有一个铜像，哈达先生的雕像。我们再举个例子，就是新竹火车站，是非常典雅的建筑，在大正二年完成，1912年。这是现在的新竹火车站。那这个建筑风格跟日本现在的东京车站Tokyo 的station 是一模一样，他们都是同时的建筑，可以证明日本人并没有说把台湾跟日本人做成不同阶级的区别，没有。东京车站怎么建设，新竹车站就怎么建设，一模一样。这是新竹车站的地图的那个模型图。所以可能是感谢日本时代的建设，台湾在3.11大地震的时候是世界最早抵达的救援队，也捐助了世界最高的义援金。日本也在大地震的时候展现让世人感动的秩序，即使打电话要等很久，大家还是排队。
哦，就算是晚上都没办法回家，地铁没有开，上班族还是在地铁站排队睡觉。为了不影响其他人行走，就自动把中间让开。这是在棒球经典赛的时候，日本人自动自发发起感谢台湾哦，谢谢台湾的行动，做各种的标语，好，感谢台湾人来帮助。好，这个是在重灾区工程石卷市的圣雄中学，好，伊藤优太小朋友，哦，他说经过了一两年，很谢谢台湾，我现在很有元气。好，这一段影片是感谢台湾的影片，我们可以来看一下。没关系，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们先跳过。接下来，让我们课程最后的最重要的部分，要讲旧金山和平条约 （San Francisco Peace Treaty）。这个条约是我们台湾人的希望哦，但台湾人的唔忙的家。这个条约是在1951年9月8号，在美国的旧金山战争纪念歌剧院，总共有48国签署。然后在同一年的，在隔年的4月28号生效。那这条约很长，非常长，我们就 focus 在第4条、第6条跟23条，跟台湾人很有关系的这3条来介绍。好，这个是在美国旧金山签署和平条约的情形，总共有48国签署。好，这个是签署的地点，美国旧金山的战争纪念歌剧院，这是外观，建筑物的外观是这样。好，我们注意到这第4条，第4条是说确认有 USMG 的存在，并且 USMG武器的管理来处分日本跟日本国民的财产。因为有人说什么是 USMG， 真正有这个东西吗？有这个东西吗？在旧金山合约的第4条，第4条就有写到。好，这是第6条，说所有的占领的盟军必须在签署条约的90天之后离开，除非哈有一个单数，就是除非另外有签合约有条约，才可以继续留下来。简单翻译一下，就是本条约生效之后，所有盟国占领军应尽速自日本撤出。这个撤军不可以晚于本条约生效的90天之后。然而，若是日本跟盟国有缔结相关的外国军队驻扎或是保有日本领土的双边或是多边协定，可以不受本条规定所限。所以美国可以在日本驻军，就是有签订的美日安保条约，可以继续在日本驻军，也说明了台湾至今仍然被占领。为什么美国可以占领？好，第23条，明白指定美国是主要占领全国。哦，有人说盟军有这么多国家，
有指出说美国是主要占领全国是在哪里？是在条约的第二十三条第底下三条 A 这里 ，including the United States of America as the principal occupying power， 主要占领全国 of the following states， 比如说澳洲、加拿大这些都不是主要占领全国。美国是在这些国家当中的主要占领全国，我们也可以说成是 the principal conqueror， 主要的征服者。也就是因为美国是主要占领全国，或者说主要征服者，有条文明文写出来，所以他有这个 right to occupy， 他可以有主要的占领权。所以我们一切都是依据法理，并不是说美国它是强国就可以有占领权，并不是这样。这个是旧金山条约和平条约第二十三条有明文写出来的。那么旧金山合约它是一个很高的法律，它高过于什么呢？高过于行政命令13014，也高过于台湾关系法以及一个中国的政策，还有其他的行政命令。好，简单说就是这个条约具有更高的法律效率，高于谁？高于行政命令13014，高于台湾关系法，高于一个中国政策跟三个联合公报。补充一下，什么是行政命令13014？这个是克林顿总统时代他签署的，主要就是说跟台湾保持非官方的关系。我们注意到这里，他是说跟 people on Taiwan， 并不是说跟 people of Taiwan。 那这个行政命令是在旧金山和平条约的法律效力之下。美国一直从2004年以来，经常隔几年就告诉台湾劳工，台湾的法律地位是怎么样？他其实一直有在提示。从2004年，美国的将军，当时是国务卿鲍威尔，他说：“台湾不是独立的国家哦，台湾不是独立的国家，不享有自己的国家的主权。”这是咱的政策，咱坚定不移的政策。他用英文是写 "Our firm policy"， 非常非常坚强的政策。过了三年，美国国安会资深主任韦德宁，他也说：“台湾也是中华民国，目前的国际社会不是一个国家。美国政府的立场是中华民国做。”做多年以来都是还没解决留待解决的议题。我们注意到他说的是中华民国没有解决，不是台湾没有解决。台湾的法理地位从来都非常清楚，就是日属美占，只是中华民国不知道怎么解决，还没有解决。英文这边写 For many many years，你知道 ，as you know， 你们大家都知道很久了 ，for many many years。最近在2011年，美国卫生部长 Catherine Sibers 这位女士，她有说，联合国没有任何机构有权片面决定台湾的地位，因为可以决定台湾的地位只有美国总统跟日本天皇。因为他们是交战的双方，所以我们补充一下，这个战争是美国跟日本休战，其实它是美国总统跟日本天皇的一个战争。在美国的宪法，在美国的行政。政府制度有行政、立法、司法，它是三权分立的政府。
好烂，我们就是我们大家就是从这个司法的系统啊来去控告美国总统，希望他尊重占领地人民的人权，还有厘清我们的法律地位，这是从司法的这个途径。我们感谢秘书长带领我们走这条路，是非常需要非常大的智慧。因为以前有很多台湾人从不同的路径，哦，gam deal banking 走错房间，一直没有办法走出来。我们非常幸运，在座的各位都非常幸运。那我记得 Hoki 在这边研究法理，是在走对的路，不会浪费时间。所以在2006年10月24号，本土台湾人林志坚跟咱大家吼，我们本土台湾人，咱做伙控告美国，诉求是台湾的国际地位，还有台湾人权保护的诉求。这是暗号在这里。到2008年4月17日，美国上诉国电欢迎受理本案。我在这里判决是说，高等法院判决是说，64年来本土台湾人无国籍；第二，台湾人无国际社会承认的政府；第三，移民到即马阁生活伫政治的联合；第四，承认美国，阁承认台湾，阁伫美国军事占领中。哦，第五就是要求美国的行政单位爱主动协助关国的诉求。到2009年的7月，最高法院受理本案。所以说，上到这里的话，我们来检查一下。请问这个问题的答案是什么？台湾的法律地位仍然是被占领的领土。请问是向在占领，还佫占领着啥人的领土？对，嗯，没错，一个哈，对，哦，大家都很了解。答案就是说，美国日本天皇保有所有权，美国总统阿有占领权，哦，这个是标准的答案。好，因为美国总统说，这个是 USA Today 的报道。奥巴马总统说，今年是行动的一年 ，This needs to be year of action。This has to be a year of action， 就是今年要展开行动的一年。我们很深切的期待，当期待，哦，美国总统奥巴马展开行动，厘清台湾的法理地位。那以上的资料是根据《新台湾论》、台湾战争史回顾、跟台湾民政府官网的资料、跟民政府法理学院、初级班、高级班的课程资料。希望大家一定要每天上官网去看，因为官网的资料非常多。还有《新台湾论》，也许你几概看无，能概看无，你可以分次哦，每一次看100页或是50页，根据你的时间，从头到尾把它看清楚之后，你才会了解台湾的法理地位。再加上官网的资料，还有台湾战争史回顾，第一集跟第二集，全部的资料虽然看起来很复杂，但是希望今天的课程能够让你有一个入门。好，我们先打开一扇门，来进入这个法理的世界，因为只有法理是台湾人唯一的出路。哦，只有法理才是咱台湾人唯一的出路，没有其他的。上街头这都不是办法，没有什么作用。好，今天的课程就到这边，谢谢大家，谢谢。
各位同心，恰秀蛋姐姐现在要宣布，等一下分组讨论的位置，高雄州在五楼，就是前面那栋五楼教室的前半段，然后宜兰州一样在五楼教室的中段，然后其他各州则在报到处对面的会议厅，然后请各位同心现在可以开始移动了，谢谢。然后刚刚饭后有来拍识别证的，可以过来我这边领。